十个人戴着标有数字编号的头套，乘坐快艇来到无人小岛。他们将参加一场声势浩大的真人秀比赛，获胜者可以得到100万欧元的奖励。这个节目刚开始便在国内受到广泛关注，因为上一届的比赛途中突遭意外，90%以上的选手和剧组人员全部死于空难。这次10名挑战选手中，有一小半都是遇难者家属，他们希望代替已故亲友，继续实现未完成的梦想。可众人万万没想到的是，节目开拍的第一天，一大群全副武装的士兵便冲进了拍摄营地，不仅仅是工作人员，就连参赛选手也全被团团围住。而主导这场抓捕行动的负责人居然是上一届生存游戏的获胜者杰森，他一眼便认出了死去好友莉亚的妹妹，但却忍住没有打招呼。思绪再次回到上一轮游戏结束不久，他将参赛选手的悲惨遭遇以及节目组的阴谋算计通过口述的方式全部上传到网上，可惜因为缺乏证据并未引起任何波澜。好在一名身居要职的检察官亲自召见了他，对方正是死去选手苏伦的亲生父亲拉文。他不相信自己的儿子会这么轻易死去，再结合杰森爆料的诸多细节，于是派遣部下将新一期生存游戏的工作人员一网打尽，其中的大鱼自然就是知名度最高的节目主持人伊戈尔了。拉文一上来就给对方扣上谋杀的罪名，希望他能如实交代幕后主使。谁知伊戈尔一脸淡定，表示自己只是主持节目而已，有任何问题可以去找制片人。直到杰森一脸阴沉的走了出来，主持人这才有点慌了。拉文趁热打铁，这座岛已经被他的人控制，而且手机信号也被屏蔽，发生任何事外界都不会知道。伊戈尔欲言又止，最终来了句：“我也只是被操纵的棋子。”接着便开启摆烂模式，任何多余的信息都不肯透露。一旁的杰森怒火中烧，直接赏了一记直勾拳，可这无法改变任何结果。检察官拉文气愤地站起身，表示要将他带回莫斯科继续审查。杰森觉得这样有些不妥，节目组的背后势力很大，一定会想办法揪出这些人。拉文早就有了应对措施，他会发动关系，尽量和对方斡旋，争取到足够时间，直到抓住背后组织者为止。这时候光头副手前来汇报，节目组的工作人员不少，一架运输机根本不够用。拉文当即决定，他带着主持人和参赛选手先回莫斯科，其他士兵和工作人员乘坐下一架。而此时的杰森正透过电视屏幕看着参赛者的一举一动，回想起自己几个月前的参赛经历，想必也是全程都处在监视之中吧。仿佛一次新的轮回开启，参赛者小白们根本搞不清状况，有人抱怨自己人权受到侵犯，也有人怀疑这是节目组设置的游戏。直到他们齐齐坐上返回莫斯科的飞机，选手们彻底搞不清楚状况了。拉文让杰森说点什么，免得他们担心受怕，这些人回去还得接受调查呢。杰森默默酝酿一番，接着便站起身，讲述了自己参加上一届生存游戏的经历。他不忍心一位位选手残忍死去，其中还不乏在座的亲朋好友，这次他一定要将各位安全的带回去。可话音刚落，飞机开始剧烈颠簸，通讯器里传来机长的紧急通知，要求大家系好安全带。没多久拉文便从驾驶室中走出来，告诉杰森飞机的一个引擎出现故障，必须寻找最近的机场紧急迫降。坐在最前排的主持人做了一个鬼脸，杰森只感觉熟悉的气息扑面而来。值得庆幸的是，飞机顺利降落在邻国的一个机场，拉文提前联系了当地的政府部门，让这群选手们不至于露宿街头。可根据当地律法，拉文以及手下的武器必须上缴，这位大佬并未感到任何不妥，甚至还信誓旦旦地表示，只要在这里住上一晚，明天一早就会有专机送大家返回莫斯科。在接下的半个月中，他们都是警方重点保护的证人。有人提出想拿回手机给家里人报个平安，拉文直接出言拒绝，因为与外界切断联系就是对大家最好的保护。一位中年大叔并不想被限制自由，拉文的光头副手直接一拳将他揍回座位，这下所有人都老实了。大巴车在警方的保护下很快驶离机场，逐渐进入荒无人烟的郊区，唯独一栋高大建筑还在亮着灯。司机解释说那是在建的度假村，只不过官方突然喊停了这个项目。大约半个小时后，选手们总算住进了一家豪华酒店，杰森这才有机会找到莉亚的妹妹安雅。他的心中仍然愧疚无比，认为自己早该死在游戏比赛中，现在最想做的就是惩治节目组，希望安雅能站出来帮自己，因为其他选手基本都在观望中。可安雅得知姐姐的死讯后，哪有心思顾及其他，杰森没办法，只好再将主意打到主持人伊戈尔身上。谁知逼供过程要比想象中顺利许多，原来伊戈尔患有一种罕见的疾病，必须每隔几天注射药物缓解。拉文以此为威胁，总算让伊戈尔松口，愿意配合大家揪出节目组的幕后黑手。可随后他又补充了一句，即使你们知道真相，但也无力改变什么。第二天一大早，当地的接待人员来到酒店，告诉大家前往莫斯科的飞机已经准备好，现在只要前往机场即可。所有人的脸上露出如释重负的表情，过去几天的经历让他们感觉自己就像被四处转运的牲口，可即将抵达目的地时却被一群游行工人拦住了去路。接待人员解释称他们是来自太阳能发电厂的员工，因为老板关闭了工厂，所以他们才走上街头抗议。随后他便找到闹事的工头，表示车里坐的都是明星，如果耽搁了航班后果很严重，
工头听到明星两个字眼前一亮，当即决定去车上看看。他一眼便认出坐在前排的主持人伊戈尔，兴奋地邀请对方去厂里坐坐。接待人员警告工头不要乱来，谁知对方直接掏出了手枪。他只想让伊戈尔帮可怜的工人发声，让更多人知道无良老板的冷血。只要视频传到网上，他会亲自送大家前往机场。主事的拉文看了一眼杰森，最终答应了工头的请求。游行的工人很快分出一条通道，大巴车在工头的指引下缓缓驶向处于停工状态的太阳能发电厂。车上的拉文和杰森再次交换眼神，想起昨晚伊戈尔的交代，他说生存游戏其实并未结束，节目组已经根据拉文和杰森的行动制定了新的游戏玩法，明天去机场的路上会有人想办法将自己接走，就像上一季游戏刚刚开始时他就会突然和选手们分开。杰森觉得伊戈尔不会如此爽快的招供，谁知伊戈尔突然来了句，其实我和你一样是受害者。第二天突如其来的意外顿时让拉文和杰森不由得信了几分，那群游行的工人很有可能就是节目组安排的。拉文示意光头副手就在门口守着，而他则随着选手们一起走进工厂内部。工头的行为果然十分反常，示意拉文交出身上的手机。面对黑洞洞的枪口，这位大佬不得不上交参赛选手中唯一一部手机。工头示意众人就在办公室等着，他要带伊戈尔去隔壁房间录制视频。后者顿时有些慌了，表示要带上安雅协助拍摄。拉文也想跟着去，却被工头制止。杰森则是一脸蒙圈地看着安雅，不知道伊戈尔为何要点他的名。拉文甚至怀疑安雅也和节目组是一伙的。就在这时，大厅中响起参赛选手的抱怨声，他们认为拉文已经失去了对局势的控制，可拉文对此也是一筹莫展。最后逼得实在没办法，他只好亮出大国检察官的身份。门外的守卫还真被唬住了，示意他有什么需求可以亲自去跟工头谈谈。正在监督伊戈尔录制视频的工头收到属下汇报后，也只能中断拍摄，快速跑过去跟拉文见面。拉文直接提出需求，表示想要取回自己的手机，却被工头毫不留情地拒绝了。拉文也是怒火中烧，直接一个头车敲了上去，却不想工头意外扎到铁钉，当场死亡。这一下算是捅了马蜂窝，陪同的选手连忙拉着拉文跑路。从对讲机中得知消息的安雅和伊戈尔趁着守卫跑去支援时，直接逃离了办公室。剩余的杰森等人也很快察觉到了异常，只见他猛地一脚踹开大门，带着众人快速朝外跑去，不管外面发生了什么，待在原地就是等死的行为。安雅知道的比赛内幕也不少，质问伊戈尔这也是游戏中的一环吗？伊戈尔坚定地摇摇头，他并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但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大家必须尽快离开这里。可这间工厂巨大无比，内外三层到处都是愤怒的工人，选手们真能顺利逃脱吗？这是一场关乎生死的大逃杀，实名真人秀挑战选手不小心误杀了一名工头，厂内所有工人蜂拥而至，对他们展开疯狂追杀。男主杰森知道对方根本不可能听自己解释，只能带着众人四处逃窜。在一处车间内，他们恰好跟检察官拉文会合，杰森利用地形优势好不容易干翻几名追兵，却发现拉文不知何时被一柄匕首捅上腰部。杰森心中一沉，但并未乱了方寸，而是快速启动了来时乘坐的大巴车。当受伤的拉文上来后，众人齐齐催促他快点开车，杰森心中焦急却迟迟未动。原来他在等跑在最后的安雅和主持人，两人跳上车的一瞬间，大批失去理智的工人便追了上来。杰森一脚油门踩到底，直接撞开工厂铁门，总算带着众人逃离了这个是非之地。不过很快就有噩耗传来，受伤的拉文死了，所有人都变得面色惨白，没了这棵大树庇护，他们在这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将举步维艰。有人提议去找警方求助，杰森坚定地摇摇头，认为警方肯定会偏向当地人，况且车上还有一具尸体。他提议先去昨天路过的废弃度假村，在那里休整一番再做打算，确认工人没再追来。有人开始发泄心中不满，如果不是杰森终止了节目，咱们也不至于那么惨。杰森知道大部分选手还没认清节目组的真面目，现在他也没有心思去辩解，只是带着大家走进了废弃的度假村。打开电源开关后，发现这里除了没人，确实是个休息避难的好地方。卷发的年轻小伙主动跑过来帮忙，和杰森一起埋葬拉文的尸体。他想知道自己的爷爷维奇是怎么死的。杰森眼前再次浮现出那位老人的脸庞，轻叹一口气，表示维奇怎么死的并不重要，但是他希望自己的孙子能替他感到骄傲。当小维奇离开后，杰森看着拉文的简易墓碑，之前强压的情绪终于迸发，没了这位坚强的后盾，他用什么跟势力庞大的节目组对抗？不过杰森并未心灰意冷，至少节目组的主持人尚在掌控中。莉亚的妹妹安雅主动表示要留下来看守对方，原来他们两人算是旧相识了。安雅参加的上上轮生存游戏就是伊戈尔带队主持的，同行的还有当时的冠军得主苏珊，以及看上去十分精炼的眼镜女。之后他还混进了上一届杰森的比赛队伍里，如今已经正式成为节目组的一员。
并授予了组长的代号，负责确保生存游戏的正常进行。参赛选手们看似都是来自五湖四海的普通人，可背后到底有几重身份，谁也说不清。伊戈尔对安雅的纹身十分感兴趣，后者没有隐瞒，他说父亲死后留给自己和姐姐唯一的东西就是形状奇特的吊坠，姐妹俩为了防止吊坠丢失，所以按照吊坠图案纹了一个一模一样的纹身。分享完秘密的安雅趁机询问伊戈尔，你为什么要帮节目组干件坏事？谁知伊戈尔不讲武德，只是笑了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不远处角落里的女博主正拿着手机做着什么，恰好被路过的小维吉撞见。不是所有人的手机都上缴了吗？女博主慌忙解释，这是她之前从大巴车司机身上偷来的。两人闹出的动静又将胡子大叔引来，对方做事要拿手机打个电话，女博主却说这里没有通讯信号，只能用她上网查询信息。见对方连毒誓都发了，胡子大叔没再怀疑，暗骂一声后便转头离开。夜深人静的时候，杰森来到关押主持人的地方，悄悄将他带到一个无人房间。之前安雅在场，杰森不好发作，直到此时才说出心中疑虑。他觉得拉文就是被节目组设计害死的，即使不是伊戈尔亲手操刀，他也一定知晓内情。可杰森没想到的是，两人的一举一动全被完整的显示在某处监控室中，而站在屏幕前的中年男子正是生存游戏的实际操盘手凯文。一旁的跟班不断的汇报，杰森的肾上腺素正在飙升，他这是想要杀人了。接着屏幕中又传来伊戈尔的解释，节目组并不会刻意让人去死，他们只会安排选手自相残杀。杰森觉得有几分道理，随即松开了紧握伊戈尔的双手。这时候跟班再次汇报，杰森的肾上腺素正在消退。一旁的女跟班接着补充，那位网络博主拿到了手机，操盘手凯文面不改色，表示明天将会热闹无比。想不到节目组简直就是无孔不入的天网，不但知晓选手们的一切行动，就连他们的身体指标都一清二楚。第二天一大早，熟睡的杰森被戴眼镜的男子喊醒，对方示意他不要出声，并且拿出手机。杰森顿时有些惊讶，这位眼镜男在选手中一直表现得像个刺头，现在看着小心谨慎的模样，之前肯定都是伪装出来的。况且杰森拥有手机的事情没有几个人知道，这是拉文从死去工头身上搜回来的，直到杰森埋葬拉文尸体时才将手机占为己有。只见眼镜男在手机上狂按一番，关闭了附带的监听功能，他这才开始出声说话，表示自己知道节目组的一切。原来眼镜男是被国际刑警通缉的黑客高手，直到有一天节目组的女队长突然找到他，并让他帮忙做个监控系统，如果不答应他就会将眼镜男交给国际刑警。于是节目组最健全的监控系统就此诞生，任何安装了摄像头的地方他们都能调为己用，以便随时监控选手们的一举一动。杰森听到这里顿时怒了，之前十几名选手被害你都看得一清二楚。眼镜男点点头，不过他当初并不知道节目组的险恶用心，如今只想找个机会让杰森帮助自己逃离节目组的掌控。杰森怒斥，我凭什么相信你？眼镜男表示自己有杰森想要的东西，原来他偷偷将所有的监控视频都备份在了一个独立的服务器中，只见他在手机上输入一串代码，屏幕上立刻出现一条视频，正是上一代选手们乘坐直升机抵达无人小岛的画面。杰森顿时泪流满面，这不就是自己苦苦寻觅的视频证据吗？只要将它放到网上，节目组报道的有关选手遭遇空难的谎言就不攻自破了。眼镜男犹豫了一番，尽管这会招来节目组的报复，但还是答应了杰森的请求。忽然隔壁走廊传来动静，杰森连忙跑过去查看，想不到两人的谈话全被这位白发选手给偷听了。而不远处正在刷手机的女博主恰好看到了眼镜男上传的视频，其他几位同伴被他一一喊醒，这可是一条震撼无比的消息。看到被大火烧死的善良女孩丽娜时，中年大神忍不住泪眼婆娑，因为她就是丽娜的亲生母亲。不过其他人并没有时间悲伤，这条视频足以证明杰森说的话都是真的，于是他们纷纷来到主持人面前寻找对方讨要说法。见伊戈尔直接将锅甩给节目组，自己也是受害者的模样，暴躁的胡子大叔决定给他一些颜色看看。随着一旁的安雅突然掏出手枪，表示伊戈尔是大家和节目组的唯一联系，如果他出事，那么咱们就再也找不到节目组了。众人有些慌乱的同时又有些疑惑，你这手枪是从哪里来的？安雅自然不会跟他们解释，这把枪是他从太阳能工厂中带出来的。而另一边听到动静的杰森，连白发选手都没来得及审问，便急匆匆地跑了过来，他自然是支持安雅这边的，呼吁大家千万不要搞内讧，否则就中了节目组的圈套，他会开车去城里寻找警察，如果一切顺利，大家就能乘坐飞机返回莫斯科了。一场潜在冲突总算被杰森顺利化解，跟看似稳重的胡子大叔交代一番后，他便带着眼镜男和白发女出发了，三个人乘坐大巴车准备前往市区。谁知经过一处十字路口时，杰森突然停下汽车，跟眼镜男再次确认一番，节目组可以用这个摄像头看到自己后，他突然掏出安雅上交的手枪，将眼镜男逼到路口中央，随后他便对着摄像头喊话，如果节目组一个小时内不派人过来，他就一枪打爆眼镜男的头。原来这才是杰森的真正计划，不管眼
眼镜男说的是真是假，对方肯定都是节目组安排的重要棋子。杰森想借此见见隐藏在暗处真正管事的人，可他完全低估了操盘手凯文的冷血程度，表示节目组的任何员工，包括自己在内，都是可以牺牲的存在。眼看一个小时就要到了，杰森等得有些心急，他忽然反应过来，死去的检察官拉文会不会就是眼镜男这枚案子害死的？因为拉文的能量很大，十分容易脱离节目组的管控。起初眼镜男连连摇头否认，可当杰森开始倒计时后，他终于濒临崩溃点头承认。杰森的脸色异常苍白，毫不犹豫地扣动了扳机。这一手就连节目组的操盘手都没想到，在经历一系列挫折后，杰森终于蜕变成强大又可怕的存在。也许只有这样才能跟节目组背后的强大势力抗衡吧。这一招果然收到奇效，游戏操盘手凯文立刻下达指令，是时候跟杰森谈谈了，别再让他做出出格的举动。身旁的小跟班出声提醒，刚刚杰森的肾上腺素并不高，这跟他昨天想杀主持人的数值相差甚远。凯文当即愣了愣，猜测杰森也许是麻木了。果不其然，此时的杰森看上去并不像是刚刚杀过人的样子，他打算继续前往小镇联系警察，看看能不能将大家送回莫斯科。谁知即将入城时却被警方设置的关卡拦住，对方让他出示驾驶证和行驶证，杰森哪有这些东西。结果下一刻，他和白发女便被带进一处临时监狱，后者经过一路的见闻，也对现状稍稍有些了解，认为杰森试图拯救所有人几乎是不可能的，这样做也许只会让事情变得更糟。可杰森却是胸有成竹，他正要跟游戏组织者谈谈呢，果然没过多久，一名守卫便将杰森放了出来。原来他早就猜到这是游戏组织者设下的局，目的就是为了跟自己见面。可出乎意料的是，坐在杰森面前的居然是有过几面之缘的女队长，身边还站着拉文的光头副手。杰森笑了笑没说话，怪不得工厂爆发冲突后他就再也没见过这位二五仔。队长没有废话，直接开门见山要求杰森不要再试图破坏比赛规则。杰森满脸的嘲讽，我为什么要听你的？队长直接搬出杀手锏，他说杰森最心爱的女人梅丽其实还活着，当初对方将唯一的降落伞让了出来，节目组也是费了很大劲才将她救活，如果杰森乖乖听话，那么他还有见到梅丽的可能。杰森的双眼几乎快要充血，看见桌上的水果刀想都没想就要去抢，可很快就被光头副手制止。队长敲打的目的已经达成，示意杰森可以离开了。此时的杰森突然变得神态自若，表示节目组离完蛋不远了，而他们的一举一动全都出现在凯文身前的显示器中。副手说杰森的肾上腺素刚刚飙得很高，显然是真的想杀人了，可为何之前杀掉眼镜男时他的肾上腺素几乎没有波动，这让老狐狸凯文眼神未动，难道其中还有什么猫腻不成？这时候一旁的女副手悄悄看了一眼凯文，手上迅速敲击键盘，抹去了十字路口的监控，而原本中枪倒地的眼镜男突然坐起身，径直钻入前来接应的小轿车中。原来这些都是杰森帮他布下的假死脱身局。时间回到几个小时以前，杰森虽然对眼镜男的话将信将疑，可为了扳倒节目组的幕后大佬，他还是决定铤而走险和对方展开合作。只要帮眼镜男脱离节目组的掌控，对方就会提供上一季参赛选手惨死的所有视频录像。两人都知道脱离节目组的唯一方式只有死亡，可杰森并没有杀死眼镜男的理由。后者很快便送上来一条，选手们刚刚落地进入酒店时，拉文便拿到了大家的身份信息，只要他愿意，眼镜男这个国际通缉犯随时都有可能被捕入狱。为了自己的人身自由，眼镜男不得不对拉文痛下杀手。听闻这个消息的杰森虽然愤怒，可最终不得不选择妥协，于是在十字路口上演了一场假死局。而眼镜男为了这个计划已经筹备多年，他早就买通了操盘手身边的女助手，让对方及时抹除后续的监控信息。而杰森也在暗地里拉了一位盟友帮忙，那就是海边小镇寻找失踪孩子的警长，原来他也是节目组的受害者之一。节目组为了让警长和选手发生冲突，故意抓走了他的孩子。知道真相的警长咽不下这口气，当即决定跟杰森合作，将眼镜男接走后，他特意装了一副电子镣铐，防备对方逃走。好在眼镜男没有偷奸耍滑的打算，只见他第一时间来到网吧，准备拷贝出所有选手的节目视频。只是因为加密程度比较高，他需要24小时才能完成任务，而在此期间，小镇警长也会时刻保护他的人身安全，一切都在掌控中。也难怪杰森面对队长时如此有底气，如今他唯一担心的就是留在度假村的其他选手了。正所谓怕什么就来什么，只见游戏操盘手默默拿起电话说了几句，等候多时的剧组人员猛地朝一名女子的肚子吹去。轻声交代几句后，一位当地居民便带着女子坐上了小轿车。没过多久，两人来到参赛选手所在的度假村。当地居民说自己的妻子为了生计不得不帮毒贩运输毒品，谁知体内的毒品袋突然破裂，现在随时都有生命危险。参赛选手中恰好有名专职医生，想都没想就要帮女子救治。一旁的安雅连忙出声提醒，这很有可能是节目组设下的圈套，可女医生哪里听得进安雅的忠告，当即便将伤者抬到室内的木桌上，准备给他进行破肚手术。其他人齐齐表示支持，任谁都不希望一条无辜的生命失去。可当医生好不容易取出体内的袋子时，伤员突然抽搐两下，直接没了呼吸。
当地土著的面容逐渐扭曲，仿佛医生就是杀死自己妻子的凶手，而女医生此时也是自责无比。一旁的安雅却是冷眼旁观，她确定这就是节目组最擅长的套路，让选手们在一次次打击中陷入绝望，最后情绪崩溃，开始自相残杀。安雅试着以此为理由宽慰女医生不必太难过，可惜效果却是微乎其微。就当其他选手也在跟着惋惜时，忽然一对武装分子再次走进度假村，所有选手不由得缩了缩身子。带头的秃头大汉示意大家放宽心，他们只是路过这里吃顿饭而已。谁知刚刚坐下，一名手下便抓到那位失去妻子的当地居民。秃头大汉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走上去直接将其一枪爆头。原来他就是逼迫平民走私的毒品贩子，知道之前那名女子死了，秃头大汉当即表示要让在场的所有女人用身体帮自己携带毒品，因为过境的时候只有女人，不会引起任何怀疑。男明星安德鲁表达了强烈抗议，可在下一刻他就遭到了现实无情的毒打。这群手无寸铁的选手们在全副武装的毒贩子面前根本没有讨价还价的资格，几名女选手只能无奈地走进房间。秃头大汉拿出一盆用塑料袋包好的粉末，嘱咐大家每人吞下30颗。安雅十分干脆地上前端起一杯水，就着药丸一口吞下。她觉得如果这是真的，大家根本没有反抗的余地，如果这是节目组设置的游戏，就算吃下药丸也不会有事，因为他们不会直接杀死选手，逻辑思维毫无破绽。女医生第二个跟上，接着便是丽娜大婶，而屋外的男选手们只能乖乖蹲在原地等待结果。胡子大叔科里还算有几分眼力，推断秃头首领曾经当过兵，因为他自己也是一名退伍军人。就在这时，一名小弟走过来汇报，有两个女人不肯配合，秃头首领面不改色，直接下令干掉他们。老兵科里连忙上前，表示自己可以说服他们。秃头首领看在同为军人的份上，答应给他30分钟时间。科里快速朝着屋内走去，中途经过了已经吞服完毕的安雅三人，径直来到不肯就范的女博主以及农场主玛丽身前。不吞药丸就是立刻被杀，吞下药丸还有一线生机。两个女人终于被说服，不情不愿地举起了水杯。当一切准备就绪，秃头首领开始安排计划，大家将以旅行社的名义渡过边境。虽然没有护照在身，但他们会弄一份出国旅行的许可文件，只要成功渡过边境取出药丸，届时大家就能安全返回莫斯科了。一众参赛选手根本不敢反驳，只能任由这群劫匪摆布。谁知刚刚走出大门，便有手下汇报，其中一辆汽车抛锚了，得等1个小时才能修好。秃头首领决定带女孩们先行，剩下的男士等车修好了再跟上来。安雅左右望了望，她再次嗅到了阴谋的气息，可惜我为鱼肉，她根本无力改变什么。果不其然，当女选手们离开后，换装后的首领让同伴去检查红色汽车，待对方靠近后，直接一梭子弹将同伴当场射死，随后他便开车扬长而去。科利等人根本搞不清状况，找出事先藏好的手枪，飞快朝着门口跑去，可现场只有一名戴帽子的当地居民瑟瑟发抖，他说自己跟那位死去的男孩只是毒贩子雇佣的向导。科利确定对方没有撒谎，任由他带着尸体离开。而红色汽车中一直传来惨叫声，打开后备箱一看，居然是差点被遗忘的主持人伊戈尔，他的身上不停渗着血迹，应该是被刚刚的榴弹击中了。众人此时已经确定，刚刚那群匪徒就是节目组安排的，否则不会第一时间抓走主持人。只是秃头首领为何会开枪伤人？难道又在酝酿更大的阴谋？如果猜测是真的，那么前往检查站的安雅等人必定会遭遇意想不到的打击。人在绝境中会变得怎样歇斯底里？这部影片告诉你答案。几辆面包车来到边境检查站，按照惯例，他们将接受最为严密的检查，而车上的女孩们只需要通过人行道出示证件即可。可他们的脸色却显得异常苍白，因为出发之前，几人都吞下了大量包裹着塑料袋的白色粉末，这要是被边防站查到，估计只有挨枪子的份。好在女主安雅还算镇定，掏出事先准备好的出境许可证，工作人员仔细比对一番，这个证件虽然有效，可因为几人都无法出示护照，必须接受进一步盘查才行。毒贩头子远远看了一眼，只能在心中默默祈祷了，因为过境的人实在太多，几名女选手不知不觉等到晚上，数个小时滴水未进，已经有人沉不住气了。安雅及时出声提醒，这很有可能是节目组设下的圈套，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大家务必保持冷静，不要冲动。话音未落，就有安检员示意轮到他们接受盘查了。几名选手受到了特殊照顾，居然要穿过满是缉毒犬的通道。镜头处的小房间内站着几位瑟瑟发抖的当地居民，安检员面无表情地宣布让大家脱掉衣服接受检查。他们虽然心中不爽，但是为了快点回家也不得不服从指令。缉毒犬依次在几人身前嗅了嗅，并未察觉他们体内的异状。可轮到不远处的当地居民时，一位小女孩因为怕狗吓得当场哭出声。善良的女医生最见不得这种场面，最终还是忍不住对了安检员几句，后者觉得自己受到挑衅，直接一拳砸在女医生的肚子上。这一幕完全出乎众人意料，赶忙穿好衣服扶着她匆匆离开。女医生感觉肚子很疼，猜测体内的塑料袋被击破了，几个人听完后彻底慌了神，手忙脚乱地将她抬进卫生间，打算用自来水把肚子中的粉末催吐出来。谁知这时一
一位安检员突然冒出来，要将通行文件分发给众人。安雅和女博主连忙跑出来应对。农场主玛丽见女医生仍在不停哀嚎，如果让外面的安检员听见，大家都得跟着完蛋。于是，一咬牙将人拖进隔间，捂着她的嘴，生怕发出一点声音。门口的丽娜大婶矛盾无比，既害怕闹出动静，又担心女医生出现什么意外。当安雅好不容易打发走安检员，再次走进卫生间时，却看到女医生已经躺在地上没了呼吸。杀人凶手玛丽气势十足，一把抢下通行证，并顺势让丽娜保持安静。可她还没走出去几步，便被警察团团围住。而另一边的杰森和白发女此时刚刚返回度假村，发现门口枪战过的痕迹，心中立刻升起强烈的不安。当看见全身血迹的主持人伊戈尔时，杰森的第一反应就是节目组的刻意安排。质问伊戈尔那些女孩怎么样了，后者委屈的快要哭了，难道不该先抢救下自己吗？众人觉得有道理，如果伊戈尔死了，那就真和节目组断了联系。男明星安德鲁难得的硬气一回，当即带着小维奇和白发女准备去镇上找些止血的药物。杰森有意留下战力最强的退伍军人科利，如今伊戈尔危在旦夕，他想趁机逼问出更多情报，节目组的幕后黑手到底是谁？也许人之将死其言也善。伊戈尔没有任何隐瞒，他说当初杰森和莉亚终极对决后，一位神秘男子默默在莉亚尸体旁站了很久，旁边的手下都对他十分恭敬，应该就是节目组的幕后大佬，而伊戈尔只能站在十米开外，显然他也只是节目组可有可无的棋子而已。随后伊戈尔又说起了自己加入节目组的经历，他在5年前便已经是功成名就的主持人了，在一次商业聚会上不小心着了女队长的道，等他醒来时，发现自己体内被注入了某种奇特的病毒。女队长告诉他，这种病毒目前属于无解的存在，只有每周注射节目组提供的解药才能缓解，前提是伊戈尔必须替他做事。年轻气盛的伊戈尔气得破口大骂，可女队长接下来的一句话彻底让他服软。于是就这样，伊戈尔成了被推到台前的主持人。他觉得节目组总能抓住人们的软肋，让他们成为任其摆布的棋子。伊戈尔最后给出的忠告是，不要随意相信其他人，因为任何人都有可能是节目组安排的内应。杰森对此早有心理准备，可退伍军人科利初次听闻如此恐怖的组织，只感觉后背凉飕飕的。他甚至觉得杰森的身份都有些可疑，哪有人会这么好心突然闯进比赛，拯救这些素不相识的选手们？科利决定先将杰森制服，再好好审问一番，后者自然不会坐以待毙。可就当两人陷入对峙局面时，外面忽然响起汽车鸣笛声。杰森还算是大局，率先放下枪，决定出去看看。可他离开没多久，几团瞄准器光点便射在科利的身上，黑暗中缓缓走出几道全副武装的身影。另一边的杰森刚刚走出度假村，忽然整个人呆立在原地，面色惨白，因为车子里印着一张令他永生难忘的脸。这不就是杰森最心爱的女友梅丽吗？谁知下一刻，杰森直接抬起了手中的冲锋枪。原来他早就看出来，眼前的梅丽只是投影在玻璃上的虚像而已。杰森的双眼锐利的像把尖刀，知道这是节目组发出的挑衅和警告。当他再次返回院子时，发现伊戈尔已经被节目组带走。杰森有些无力的瘫倒在地。没过多久，白发女三人找到药物成功归来，可惜已经派不上用场了。男明星安德鲁提议，咱们应该去找领事馆求助。忽然门口再次出现一对武装分子，安德鲁本能的觉得还是节目组的安排，表示自己哪里都不去。谁知下一刻，安德鲁直接被对方一枪击毙，其他选手脸色大变，就连监控室的操盘手凯文都有些惊讶。女助手通过人脸识别，很快锁定了对方身份，他们是当地有名的黑帮团伙，前不久领头人的亲儿子在度假村门口被毒贩子射杀，现在他们明显是来寻仇的。凯文对此更加不解了，之前雇佣毒贩子来演戏，并没有让他射杀自己的小弟，更没想到这名小弟的来头这么大。如今杰森等人落入当地最大的黑帮势力手中，就算节目组想要插手，也要耗费不少精力。凯文决定先等等看，相信杰森几人能够自行度过这次危机。唯一让他有些欣慰的是，安雅等人尚在自己的掌控中，只不过几位当事人还被蒙在鼓里，他们因为涉嫌谋杀被当地警方带上了警车，而肚子里的白色粉末自然也瞒不住了，好不容易吐出来后，要等警方的化验结果才能被定罪。随后他们便被安排进了一间砖瓦房中，里面还住着几位神色麻木的女罪犯。安雅等人没有理会，认为眼下最重要的就是弄清楚是不是节目组设置的圈套。就在这时，角落中一位当地装扮的女子忽然转过头，看到安雅的一瞬间，豆大的眼泪忍不住直流。想不到杰森的心上人梅丽居然出现在了这里。可当他准备跟安雅说些什么时，两名警官突然冲进监狱，表示要带安雅和女博主出去审问。满肚子疑惑的梅丽准备跟剩下的玛丽和丽娜谈谈，可他们哪里还敢跟陌生人交流，直接摆出一副拒人于千里之外的架势。此时的安雅和女博主已经被分别带进了两间审讯室，安雅的运气稍好一些，审问她的警官看上去比较和善，可安雅却是打起了12分精神，直接表明自己深陷节目组的算计之中。这位警官没有感到丝毫意外，甚至还放出了安雅姐姐参加节目的视频。好在安雅早有准备，看到视频后没有任何波澜，甚至心中已经确认
眼前的局面肯定是节目组刻意安排的，否则任何人听完自己的遭遇都不会如此平静。而另一边的女博主就没这么好的运气了，审问她的正式去机场接待选手的当地警官小胡子。之前有拉文在，这个人看上去还算正派，可惜拉文死得太早，小胡子终于展露出了本来面目。他特意翻出女博主未成名之前和三个男人拍摄的小电影，后者看完后瞬间泪流满面，因为他当时急需一笔钱给母亲治病。小胡子的眼中满是戏谑，直接喊来三名男下属，表示还想再拍一部小电影。被按在桌子上的女博主拼命反抗，直接拿起剪刀示意众人不要靠近，否则他就当场了结自己。刚刚审讯完的安雅听到动静，连忙跑过来将女博主护在一边。审问安雅的警官示意两人先走，又将小胡子痛骂了一顿才转身离开。直到两人回到临时监狱，女博主还沉浸在万分悲痛中，安雅劝她尽量克制情绪，否则就中了节目组的圈套。她因为提前有所准备，所以并未受到警官的言语挑衅，可其他选手有太多痛点被节目组掌控，他们真能心平气和地面对吗？这是史上最残忍的真人秀节目，专门揭底选手们不堪回首的过往。当女网红看见自己未出名前的小电影时，差点崩溃到了结自己，可这仅仅只是开始而已。审问官直接拿出大神已故爱女被当众侵犯的视频，并声称已经将其发布到网上。这位以家教严苛著称的母亲瞬间泪流满面。更让人气愤的是，审问官还给了见死不救的观众一个特写，丽娜本能的将莉亚当成她的双胞胎妹妹，也就是现在的队友安雅，一股冲天的怒火涌上心头。而另一名选手玛丽也没好到哪里去，审问官直接掏出一个监控视频，正是他昨天在卫生间强杀女医生的画面。仅仅一项谋杀罪就能毁掉玛丽的后半生幸福，这个女人也很会来事，询问警官想让我怎么做，后者忍不住露出一个猥琐笑容。当玛丽二人被送回监狱时，他直接对着安雅一顿暴揍，大骂对方就是一个见死不救的混蛋，能活到现在肯定是节目组的内应。原来小胡子警官交给玛丽的任务就是联合丽娜大婶挑起众人对安雅的仇恨。一旁的梅丽和女博主有心想要帮忙，但没弄清楚真相之前也不敢贸然出手，只能眼睁睁看着安雅在玛丽的锁喉下彻底没了动静。所有人愣在当场，久久无语。玛丽则是长舒一口气，跑到水桶边清洗汗渍，谁知下一刻一对强劲有力的双手将她整个脑袋按在水下，接着又是连续几次撞击，很快就让玛丽当场殒命。原来刚刚的安雅只是假装断气，一切都是为了寻得一击致命的机会。面对警官的审讯，安雅表现出来的只有杀人后的心悸，丝毫不担心自己会受到怎样的刑罚，因为这就是节目组安排的圈套而已。只见她高举双手，两眼不停四处张望，想要找到监控摄像头的位置，同时脑海中回想起上一次参加生存游戏的经历，几名突然出现的劫匪直接开枪干掉了假扮成选手的女队长。就在大家情绪崩溃时，劫匪又让众人挑选出一名女子供他们享乐。苏珊极不厚道的推荐了安雅，结果她便在众目睽睽之下遭遇了人生中最大的打击。可接下来的比赛更加残酷，到最后只剩下苏珊和安雅两人进入决赛圈。占据优势的安雅心中一软，决定原谅这个可怜的女人，却不想对方在关键时刻反捅一刀，安雅就这样不甘的倒在了血泊中。原本她是注定难逃一死的，谁知女队长接到一通电话后，居然违反规定将她带回营地抢救。苏醒过来的安雅朦胧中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而且手腕上多出一条红绳，这是父亲临死前送给双胞胎姐妹捆绑吊坠用的。安雅的第一反应就是姐姐莉亚救了自己，难道对方在节目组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想到这里的安雅直接亮起了手中的红绳。没过多久，两位警长像是受到指令，态度发生明显转变，居然直接放弃了对安雅的审问。当天夜里，安雅几名选手包括梅丽在内统统被送进一辆囚车中，警方说要带他们前往最近的监狱。梅丽的心中无比肯定，节目组的新一轮游戏即将开始。她回想起几个月前自己刚刚从飞机上跳下，便被一伙神秘人所救，养好伤后她连母亲都不敢联系，打算隐姓埋名脱离节目组的掌控，却在阴差阳错之下认识一位外国小伙，对方承诺会将她带到一个没人认识的地方，谁知在入境时被警方以偷渡的名义抓捕。她就这样在临时监狱中待了好几个月，直到安雅几人出现后，梅丽这才恍然大悟，原来自己从未脱离节目组的掌控。想到这里，她决定做些什么，至少不能让节目组牵着鼻子走。谁知没过多久，警车居然真的停了下来，安雅几人下车后才发现这里根本不是什么监狱，而是一处荒无人烟的郊外。警员小胡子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了出来，原来是他故意将几名女选手带到这里，准备让部下好好想了一番。安雅等人自然不会坐以待毙，捡起地上的铁管开始反抗，而监控室中的操盘手凯文开始密切关注几人体内的数据变化。想不到这一切仍是节目组的安排，他们甚至在白天特意放置了不少趁手的武器，这让几位原本孱弱的女人有了击败警员的可能。突然密集的扫射声响起，丽娜大婶居然捡了一把冲锋枪，小胡子见势不妙，第一个逃离现场，连番的打击刺激早就让丽娜的精神濒临崩溃，她下意识的将枪口对准了安雅，责怪对方没有搭救自己的女儿。女博主站出来刚准备帮安雅解释，却被丽娜几枪射倒在地。好在经过这么一闹，本质善良的丽娜幡然醒悟，直接举枪对准了自己的喉咙。
监控室中的男助手连忙跟凯文汇报，刚刚丽娜的甲状腺素指标升，他们似乎一直在收集选手在各种环境下的身体指标。从鬼门关转了一圈的安雅抬头望天，也不知道是在庆幸还是在感慨。除了中途遇见的美丽，一级通关的女选手中只剩下安雅一人存活，而另一边的杰森等人正在当地最大的黑帮势力中参加太子爷的葬礼。他们一再强调杀掉太子爷的另有其人，自己只是卷入其中的受害者。好在黑帮大佬的儿子众多，决定暂时留住杰森几人的小命，前提是帮忙除掉自己的老对头。杰森近年来被套路过无数次，坚持认为这会仍然是节目组的安排，他决定反其道而行，居然找到黑帮头目的老对头，和对方联手设局，直接将黑帮头目给咔嚓了。有了大光头这位本地大佬相助，杰森等人决定主动出击。他们很快追踪到丽娜等人的出事地点，虽然还是来晚了一步，但是可以顺藤摸瓜，尽早发现节目组的下一步计划。而另一边，节目组的刀疤脸找到小胡子警官，掏出一袋钱感谢对方这些天来的配合。对于听话的合作者，节目组向来出手大方，可对于那些不听话的合作者，他们就没这么好说话了。刀疤脸质问毒贩头子为什么无缘无故枪杀黑帮势力的太子爷，后者解释说对方隐姓埋名加入进来，就是为了取代自己的位置，这是他的私事，跟节目组没有关系。刀疤脸面无表情的递上钞票，随即便转身离去，却不想毒贩子直接举起手枪，可下一刻倒下的却是他自己。原来刀疤脸早就操控无人机埋伏在了附近，回到车上后他还不忘揶揄女队长几句，这次是你失误了，毒贩子根本不适合这份工作。当女队长返回营地准备跟凯文解释自己的失职，对方直接扣动了手枪扳机，根本没有给他开口的机会。刚刚醒过来的主持人伊戈尔吓得差点晕过去，好不容易平静下来，终于鼓起勇气表示自己想要退出节目组，谁知凯文的回答令人意外，他说伊戈尔在节目组中的地位无比重要，因为所谓的生存游戏其实是场大型的模拟实验，通过植入在选手体内的芯片，读取他们在各种情绪变化下的生物指标。就比如说伊戈尔虽然拿着手枪，但是肾上腺素含量并未激增，说明他此时没有杀人的念头。凯文一直有个疯狂的计划，只要掌控了生物指标所代表的含义，便能让人类的情绪变化始终处于监控当中，届时整个社会也会因此变得无比稳定。怪不得节目组设立至今一直都是大量撒币，从不考虑成本，甚至还得到了某些大人物的鼎力支持。伊戈尔认为这个计划太过疯狂，仍然不想参与其中，凯文自然不同意。接下来他要利用选手们对伊戈尔的仇恨，将大家再次聚集起来，以便收集他们在绝境中的数据信息。说完后便随手打开一则视频监控，里面坐着一位年轻小伙，竟然是伊戈尔的亲生儿子。这个男人的表情瞬间凝固，而好不容易获得自由的梅丽和安雅装扮成旅客，借宿在一户好心人家中，却不想小胡子警官忽然带人出现，两人被逼得四处乱窜，在逃亡过程中不知不觉跳上了一辆驶向外省的火车。而这边的杰森几人在本地大光头的帮助下，终于锁定了审问过安雅的警官，并以他的儿子为威胁，想要打听出安雅的下落。后者表现得十分配合，可惜知道的内幕并不多。看见杰森焦急的模样，一旁的白发女突然来了句，你为什么这么关心安雅，难道就是因为你杀死了他的姐姐吗？杰森整个人瞬间呆立当场，这件事除了自己和安雅知道，就只有监控一切的节目组了。毫无疑问，这位看似普通的白发女肯定是节目组安排的内应。在连番毒打之下，白发女终于承认了自己的内应身份，不过她的任务只是监视杰森的一举一动。按照原先的剧本，大家此时应该是在一辆火车上的。杰森听完后心中一动，猜测安雅等人大概率就在那辆列车上。杰森和退伍军人科利飞速赶往火车站，于是就这样，生存游戏剩余的几位选手终于在节目组事先选定好的火车上会合。梅丽和杰森这对老情人还没来得及感受久别重逢的喜悦，他们就遇到了一位意料之外的人，居然是许久未见的主持人伊戈尔。这是史上最艰难的逃生游戏，在急速行驶的列车中，选手们必须在炸弹引爆前逃出升天，驾驶室的大门被牢牢锁死，就连车窗玻璃也是加厚防弹的。他们唯一的逃生之路就是拆掉眼前的定时炸弹。退伍军人科利仔细研究后发现引爆器上装有心跳传感器，胡乱拆除很有可能提前引爆，即使杀掉眼前的主持人也无济于事。所有选手呆立当场，难道他们只能绝望的等死吗？主持人伊戈尔也不想白白死在这里，提醒众人别忘了游戏的主旨，唯一的赢家是保持人性的人。梅丽最为简单直接，反正大家都要死，不如先杀掉伊戈尔试试，这让主持人慌得不行，连忙抛出杀手锏。他知道安雅心中的最大疑惑就是上次参加节目时是谁救了自己。伊戈尔语不惊人死不休，告诉安雅那个人就是他的亲生父亲。安雅的表情极为复杂，语气中带着几分哀求，让伊戈尔不要戏耍自己，他的父亲早就死了很多年。不过安雅的心中也有过一些猜测，尤其是那条红绳出现后，他觉得父亲死而复生也不是不可能。杰森认为目前这些都不重要，还是尽快找到逃生办法吧。
他让一个儿滚到最后一节车厢去。如果真的发生爆炸，大家躲在车头位置也许能免受波及。一个儿顿时慌得不行，他觉得自己还能抢救一下。监控室的操盘手认为游戏还不够刺激，直接对副手下令将一个小时的引爆时间缩短到半个小时。选手们骂娘的心都有了。杰森让哥利带着小维奇去驾驶室看看能不能想办法停下火车，这样即使发生爆炸也不至于让他脱轨。而梅丽则再次举起手枪，坚持认为杀死伊戈尔才是唯一的出路。一旁的安雅自然不肯，他还想知道更多有关父亲的消息呢。杰森的脑门急转，最终也抬起手枪对准了昔日的爱人，因为他经历过上一届的决赛，最后胜利者绝对不会是想要射杀同伴的那一位。安雅和伊戈尔也在旁不停附和，自相残杀正好中了节目组的下怀。在场众人的情绪复杂到极点，有求生的渴望，有对真相的追求，还有对未来的恐惧。监控室中的操盘手满脸得意，选手体内的生物数值全在意料之中，他甚至能预测几人下一步的行动。可出乎意料的是，梅丽居然缓缓放下了手枪，在场众人齐齐松了一口气。安雅正要询问父亲的事，梅丽突然扣动了扳机。看着伊戈尔凉透的尸体，他知道自己赌对了，定时炸弹非但没有引爆，就连倒计时都停止了。安雅丝毫没有劫后余生的喜悦，责怪梅丽让他错失了探究真相的机会。父亲到底死没死，几乎快成了他挥之不去的梦魇。而安雅不知道的是，自己的冷血父亲此时正在监控室中欢快的手舞足蹈。他非常感激伊戈尔的最后牺牲，让自己读取到了最全面的生物数据，可这并不意味着游戏结束。随着他的一声令下，定时器再次开始运行，这回居然直接跳到五分钟之内。选手们的脸色大变，安雅也只能发出绝望的嘲讽。可杰森并不打算放弃，拖着伊戈尔的尸体朝车尾走去。见安雅执意要跟来，他直接关上过道的闸门。即使炸弹最后爆炸，身处车头位置的其他人还有很大的生还可能。无比巧合的是，处在车头位置的科里无意中发现一条通往驾驶室的捷径，那里面还有一个摇杆，应该是让火车脱离车头的装置。他让小维奇赶紧去通知其他人，自己则先想办法潜入驾驶室。可当科里顺利抵达驾驶室时，他并没有开门让其他人进来，而是推下摇杆，直接让车厢和火车头脱离。原来科里并没有忘记这是一场比赛，只要胜利了就能得到100万的奖金。被无情抛弃的安雅宽慰同伴不要慌，如果爆炸让火车脱轨，他们就直接跳下去，也许能争取到一线生机。此时距离爆炸时间只剩下2分钟，杰森使出吃奶的力气将人拖到最后一节车厢，可惜时间只剩下20来秒，他已经失去了逃离机会，只能坐下来等待爆炸的降临。与此同时，火车头中自认脱离险境的科里听到甲板下传来动静，打开一看，居然是绑着炸弹的白发女。接着下一刻，剧烈的爆炸声响起，火车头冒起冲天的火光，而车尾处闭目等死的杰森居然没事，这让他再次感受到劫后余生的喜悦。原来所有的一切都在节目组的算计之中，只有保持人性才能获得生机。就连操盘手凯文也对杰森的表现赞不绝口。当车身失去惯性缓缓停下，安雅等人迫不及待地跳下车厢，想不到这轮比赛居然存活下来4个人。忽然远方的公路上驶来一辆汽车，杰森示意大家放宽心，来者正是杰森的盟友小镇警长和眼镜男。这几天两人虽然没有现身，可做的事情并不少。拷贝完上一届比赛的视频后，他们根据选手芯片的定位开始追踪节目组的据点所在。眼镜男对他们的套路很熟悉，知道有位帽子男专门处理善后事宜。果不其然，在丽娜几人死后没多久，帽子男便来到事故现场，从他们后颈中取出芯片，里面储存了许多重要信息，肯定不能落入外人手中。两个人没有出面阻止，而是悄悄跟着帽子男直到对方来到一处位于沙漠中的营地。毫无疑问，这里便是节目组的据点所在了。警长二人没有打草惊蛇，决定和杰森会合后再把他们一窝端了。不过在此之前，他们还做了一件了不得的事情。根据安雅等人的定位，眼镜男找到了正在不远处监视的刀疤脸，两个人略施小计，直接将这位掌控强大火力的剧组人员人间蒸发。而那位负责收集芯片处理善后的帽子男自然也不能幸免。有了眼镜男这位黑客高手打辅助，杰森等人信心满满，是要将可恶的节目组一网打尽。而身处监控室的凯文等人此时也发现了不对劲，所有选手的芯片信号统统消失，就连监控屏幕都被雪花点占据。凯文第一时间想到眼镜男，也只有对方能在不知不觉中完成这一切。没过多久，杰森等人便抵达节目组营地，可让众人意外的是，这里早就人去楼空，应该是节目组察觉不对劲及时撤离了。众人逐一搜索房间，最后来到满是屏幕的监控室，只见显示器闪动几下，忽然开始播放录像视频，这是上一届选手主动留下的遗言。小维奇看到了并不算熟悉的爷爷，对方说自己很爱孙子们。接着画面就切到了安雅的姐姐莉亚，原来对方早就猜测父亲可能还活着，他原本想要验证后再亲口告诉安雅的，可惜到死也没能见到妹妹最后一面。听到这里的安雅早已泪流满面，小维奇忽然反应过来，
节目组知道咱们在这里，忽然帐篷外传来喊话声，安雅迫不及待地跑出去，看着那张陌生又熟悉的脸庞，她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不当人子的凯文却是满脸平静，表示为了让情绪实验能够顺利进行，没有什么是不能牺牲的。他还要感谢安雅姐妹给自己提供了无比宝贵的实验数据。接着下一刻，十几架无人机腾空而起，杰森几人根本来不及反应，便被无人机喷出的迷雾熏倒在地，只有安雅妇女站在原地没事。原来凯文早就在自己和女儿体内注射了抗体解药，看着周边已经没了外人，老父亲终于吐露心声，其实他这么做都是为了安雅。如果实验项目成功，那么安雅将会继承自己操控整个人类的权柄。可安雅却根本不领情，难道这就是你眼睁睁看着自己被侵犯，姐姐莉亚惨死当场的理由吗？凯文表示自己并不后悔，因为莉亚做出了错误选择，没有保持人性，所以最终只有死路一条。可安雅却恨极了父亲的冷血，直接掏出手枪，准备将这位大魔头了结。谁知下一刻，一阵刺耳的低频噪音响起，安雅和凯文只感觉后颈一疼，随后便双双晕倒在地。而原本昏迷不醒的杰森突然站起身，看着四周倒地的同伴，冷冷的来了句。以上就是生存游戏第二季的全部内容。这部剧果然钟爱于不断反转，想不到看似正直的男主杰森才是真正的幕后操纵者之一，操盘手凯文只是幕后大佬推到台前的执行者而已。杰森的真实身份应该类似于监督凯文的监察员，一旦察觉出对方有所懈怠，或者要将实验成果占为己有，那么他就会立刻出面阻止。毕竟真正的幕后大佬不可能任由凯文这个操盘手野蛮成长下去。这一季相比于第一季少了许多惊险刺激的逃生场面，反而将神秘强大的节目组由幕后推到了台前。虽然悬疑和期待感不如以前，但也揭开了第一季中的不少悬念，比如女队长和苏珊大婶的来历，安雅姐妹身上的纹身，以及劫匪看见后为何会主动退让的原因。相比于某些挖坑神剧，这部剧绝对算是良心之作了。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吧，喜欢的朋友记得持续关注，咱们下期再见。